生日故城，因為生日，我得到了一個彩色錢夾。我沒有錢，也不喜歡那些乏味的分幣。我跑到那個古怪的大土堆後，去看那些愛美的小花。我說我有一個倉庫了，可以用來儲存花紙。錢夾裡真的裝滿了花紙，有的黑亮黑亮，像奇怪的小眼睛。我又說別怕，我要帶你們到春天的家裡去，在那兒你們會得到綠色的短上衣和彩色花邊的布帽子。我有一個小錢夾了，我不要錢，不要那些不會發芽的分幣，我只要裝滿小小的花紙。我要知道他們的生日